用了20年的时间流浪，最后还是回到了这里。只因曾有一双手将我拉出了黑夜的囚笼。对，囚笼。从今往后，我们的灵魂不会再为什么仇恨的利刀而燃烧。熔铸仇恨的利刃，已经是第三遍了。我非得照着这个念吗？你这写的谁懂啊？不行就别折腾了。文盲的就职演讲还能有什么惊喜？好，好，好，惊喜是吧？我会给你们惊喜的。